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，这种扣合日常生活经验，看起来门槛很低的的题目，通常呢才会是最难的。那如果不高分的做法是一完全的虚，那完全的虚是怎么做呢？完全的虚就是，如果给我一座新冰箱，我想把我对你的爱冰进去。如果让我写上期限，我会写10000年，矫情。没错，不能高分的做法叫做完全的实。完全的实就是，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，我希望它是老师，那高分的写法到底长怎样呢？好，现在就告诉你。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丽老师。今天我们要来破解110学测作文试题。好，110的学测的作文试题呢，引起了非常大的讨论，也可以说是争议。那为什么这个题目它可以引起这么大的争议或者是讨论呢？其实讲简单一点哈。刚考完试呢，很多记者呢会去访问考生，你觉得今年的考题是简单还是困难呢？那大家觉得是简单还是困难呢？好，这个呢就牵涉到一个非常重要的，长久以来大家对于写作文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疑惑，就是老师，我作文写不好，是不是因为我缺乏日常生活经验，我缺乏了阅读量不够，所以作文写得不好？好，现在老师呢先讲一个简单的故事，然后我们再来回答这个问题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听听看一首大家从小就耳闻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讲一首我们从小就耳熟能详的诗。好，你来听听看这首诗。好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好，你刚刚是不是很想要接处处蚊子咬？好，那我们先来讲一下这首诗呢是谁的诗。从小读到大，你应该要知道它是谁的诗哦，该不会忘记了吧？这首诗呢是孟浩然的《春晓》。那我想问大家，你想想看，这首诗到底在谈什么呢？你知道吗？好，这首诗呢，它其实是孟浩然在写他赖床的经验。好，春天来了，好舒服的温度，舒服到呢，赖在床上都不知道已经早晨了。这就是春眠不觉晓。那他被什么叫醒呢？被小鸟的鸟鸣声叫醒，处处闻啼鸟。那赖床之后呢？大家是不是都有这样的经验？赖床了，然后呢，都已经醒了，但不太想起床，躺在床上呢，还在想昨天晚上做了什么梦？好，梦到跟偶像约会，好，等等，对不对？那孟浩然梦到什么呢？好，他躺在床上呢，还在想昨天晚上好像听到风雨声，夜来风雨声。这时候他在想，早上不知道窗外的树与花有没有被昨夜的风雨所打落呢？也就是说呢，孟浩然呢，把一个简单的赖床写成一首非常动人的诗。赖床可是大家都有的经验哦，就像今年的考题冰箱一样，每个人家里都有冰箱。好，你说老师我没有，好，应该不太可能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也就是说呢，像赖床、像冰箱这样的题目呢，其实是每一个人都有的日常生活经验。对每个同学来说，看起来都是蛮简单的题目哦。好，因为它对应到扣合到你的日常生活经验，但是恰恰它也是最难的题目。孟浩然呢，把一个平凡的日常生活经验写成不凡的千古名句。也就是说，通常这种扣合日常生活经验，看起来门槛很低的的题目，通常呢才会是最难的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讨论，那像这种题目呢，我们要怎么确切的呢？好，把平凡写成不凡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好，如果呢这个题目呢，我们先来谈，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，好，那我们先来谈低分，或者叫做不能高分的做法。好。今年呢，这个题目呢，好，它在题干的部分呢，还特别写了4个字，叫做虚实皆可。好，
大家如果想要知道要怎么写，好，具体怎么写，想要看范文的话，大家都可以看下方的资讯栏哦。好，那如果想要知道怎么样是高分，什么样是低分，或更多的作文的一些写作的技巧，好，审题的技巧等等，不要忘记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好，按赞订阅，好，开启小铃铛，好，那你马上就可以知道很多关于国文阅读测验呢，还有写作技巧的一些资讯哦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进入这个题目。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，我们先来谈一下，这样的题目呢，没有办法高分的做法，它谈虚实皆可。这样的题目呢，讲简单一点呢，如果不高分的做法是一完全的虚，那完全的虚是怎么做呢？好，我们先来谈一下另外一种好也不能高分的做法，叫做完全的实。完全的实就是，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，我希望它是好，没有业配哦，哈，希望它是绿色单门，最好有自动制冰的功能，好，希望有冷藏蔬菜的地方，还希望可以轻轻敲门就可以看到里面好藏了什么东西。这就是我梦想中的新冰箱。各位觉得写得如何？很烂。为什么写得很烂呢？因为呢，这看起来呢不像作文，比较像是一个产品的型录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谈一下，老师，那如果我们完全的虚，可不可以呢？完全的虚就是，如果给我一座新冰箱，我想把我对你的爱冰进去。如果让我写上期限，我会写10000年。各位觉得怎么样？写得好吗？当然不好啊！为什么？矫情。没错。好，那你这时候就会想说，老师，那高分的写法到底长怎样呢？好，现在就告诉你。好。高分的做法是这个样子的，像这样呢，扣合日常生活经验的题目呢，高分的做法必须要以日常生活为基底。好，这时候你需要这样想：冰箱里面都冰着什么样的东西呢？好，一可能是过去我们吃不完但又想要保鲜的东西；二可能是现在吃不下，但是又不敢丢，暂时也还不想丢的东西；三可能是我过几天要煮的东西的食材。好，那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冰箱的3大功能？一保鲜过去，二搁置现在，三规划未来。没错，所以冰箱其实就是一个人面对生活、规划时间的态度。那大家想想看，过去你不想吃的东西，你把它冰在冰箱里，好，它真的可以永远保鲜吗？当然不行。你想想看，你现在还不想吃、不敢丢的东西，放进冰箱，那这个现在可以永远被搁置吗？可以永远不坏吗？当然不行。那你想想看，未来想要煮的东西的食材，好，你可以永远冰在冰箱里，都不拿出来煮吗？当然不行。也就是说，好，没有可以永远保鲜的过去，没有可以永远被搁置的现在，也没有永远在规划不用时间的未来。于是，冰箱带给我们的一个领悟是，它或许是一个时间的一个简单的调和剂。当我们还不想那么快处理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保鲜一下，搁置一下。当我们想提早看看规划这个问题的时候，好，我们就可以提早规划一下。但是总有一天，好，我们要把保鲜的东西、搁置的东西拿出来，因为这些东西如果不赶快处理，总有一天会坏。如果我们永远在规划而不实践，那这些事物呢，也会有坏去的一天。所以讲简单一点就是呢，冰箱呢，教会我们要赶快去面对问题，面对这些过去，面对这个现在，那还有你规划的未来，要赶紧去实践。所以冰箱教会我们的不只是面对物的态度，也是面对生活，也是面对人事，也是面对自我的态度。
那我们从处理物的态度延伸出来，谈人生态度，这个就是以现实生活的实为根基，延伸出更抽象背后的精神的虚。那这个虚就是精神意义的面向。那通常这样写呢，好，这个文章呢才会有一个一方面它贴近现实，每个人都感觉得到。那二呢，你又写出每个人感觉得到，但是却没有想到那个更高层的意义。好，这个叫做什么呢？入人意中又出人意表。好，那讲的简单一点，就叫做小题大做的能力。这也是所有高分的作文，或者叫做好的作品，或者甚至不只是国文的作文，很多事情都一样。好，你要怎么从平凡的现实看到现实背后别人看不到，只有你独特的双眼可以看得到的一些比较深层的意义。所以写作其实是什么样的能力呢？其实是培养人的观察、分析、剖析事情、思辨等等的能力。加油哦！